把这2根管子接起来，我是要喝。我晓不得一把一样大。这支管子合没合得起哦？可能得行了。可能得行了。我要车杆一个了，过来车杆。你车杆来看噻。你去找我。让我把车杆等会儿合不起。你不要找我喝酒哦。那是我跟你讲噻，喊了我讲的，喊你落雨天莫这个了嘛嘞。这几个对起找点二天来看嘛，还搞得又要喊娃娃去。第二给我刚给他打电话。对是噻。我今天的没有落浪。看一下周围啊。只要落雨天莫来跑，等于跑起找点二天。就是。很得麻烦。问题搞的嘛那个时候。你喝不来酒，哎呀。开嘛些国际玩笑。皇家翻译呢？就说刚刚我们来那条路嘛，不是，不是挖挖机这些刚好把路平好嘛，然后是不是山清水秀？仿佛回到了家乡。说是下雨天不要走那条路，容易把路压出印子了，或者怎么着就不好看了。到时候又要请挖机重新把它平一遍。这个用专业术语就说是破坏路基。你这个如果弄的话，一家人投好多钱嘛一个？我要投，可能要投，按个的，一家人投给他2000多块钱噻。刚刚那个路，一家人能投2000多块钱，然后其他的由政府出。那有过去哪个有几个人嘛？一家人，你过来一共有几个人嘛？搞8个人。4、5个人，还有个是对啊，嘎个人来带。各自一家人只有4、5个人呐。只要你有户口本迁出的，只要人在这住到的，都要投噻。非常一稀啊！晚上非常雨啊！听得我流口水了。哎呀，种在我儿和蛤蟆皮。咋子嘛？你还日吧？那个是3个螺丝的，那个4颗螺丝。我日嘛！但我是蛤蟆皮，你还不是蛤蟆皮？不，他只要斗得起，他只要有那么3个斗得起的多数，我觉得都比那个好。斗不起啊。那不一定哦。大些都还不一致，你该弄去维运维一下，按得下吧？哪个在主播？我在主播。你们有没有喝水？感谢莹姐的荧光棒。我不得，我个根都是我的。个根是你的噻？个根是一只价。我卖给喊了我的。好多钱哦？没整的买机器一下，个根就是我的。你们还没有喝水管嘛？没得的。没得干。这只喝水管要得到好多钱？我要进去。要没人买呀，这是给200多块。200多块啊？没事，买升级。过来是买个有几十银了哟。这是200多块要买好多鱼了哦。你狗日的是不是郑爽啊？郑爽是哪个嘛？欢迎贾来客。是啊，妹儿是借妹儿搞的对吧？不，妹子都是借抽水机搞的的。不要逼逼，多干活好不好？要给莫说啊。对。好。把锅头开盖要找个滑龙盆儿。锅子忙得很，锅子忙得很。把锅头取嘎。把锅头取，个坨坨取嘎噻。那个坨坨好难取哦。我来取容易啊，都是在外头搞个滑龙盆儿。都是。锅子好不好卖嘛？滑龙盆儿。滑龙盆儿。买呀。那张嘴儿都不。买咋子盖上买龙。你的么么哒呀。我也打不了字，我只有嘴巴跟你说噻。他说是不是水不好抽，煮只水有来淡水？可以啊。喊你来不来嘛？一晚上。6、7块钱。6、7块钱呐？再换个几了也。马上要个银档。给完4个噻。给完4个。我又没涂口红，哪来的红唇嘛？你觉得这个瓶盖子像不像我的红唇？那个银档我是裙仔搞的吧？像不像？裙仔。啊。我太多个助理挑水工，哪个挑水哟？那个银档妹儿都保证5000多。会买钱了美女，这是对面账。你明天叫水友单了过后，水友再也不来了。上去才个底。几多？
哪个脏起来？都是不是河边没有金山很樟树。水林离潼南太远了呀。啊，我从潼南开到水林1个小时都要不到。你把鱼有好远吗？你把这个水从潼南担到水林去嘛？你把多的是多。今天就是计划先来2网，但是一边儿，哎，又说到我把那个船弄坏了，漏气了，然后那个水有点深，人就不怎么下去得了，所以现在就先想办法把水弄下去一点。看你干哈？弄个尾哥都去河头晓得噻，你拿尾哥去河头晓得。哥子觉得哥子这个咋定法说的标不标准？得去两个档嘛。倒是差不多。哎，只要那2个合得起，那2个都合得起噻。算60个得说噻。算60算不起，只算得到1颗。按这2颗都安逸。算到1颗。1颗啊？1颗我想的是把那个铁丝啥子丝儿绑起头就行了。你要闭得起的吧？啊，那个铁丝。你那个中间没得发廊片，你闭不到气哦。可以。给了我多少股份了？那个发廊对吧？他只给了我一条消息，明天来打鱼，然后我就来了。我看搞得走起，是个什么效果？非常鱼啊！波哥只要说吃非常鱼，那就肯定能吃非常鱼。哦，都是啊，非常鱼小，没说鱼小了是吧？要上得起2颗的最好。只上得起1颗。这么古董的东西啊！ 3颗往往越古老的东西，那就越可靠。你知道吗？不，我一直都没有牌面嘛。牌面那个东西拿来有什么用嘛？要闭得起，闭不到气头的，好快搞。这历史性的一刻。你把手机架上嘛。不，我喜欢拿着它，我喜欢一切都在我的掌握之中。放下来一点嘛。你跟唱歌一个德行。那不是也走不到一路了？不知道，完美对接吗？还是什么？你那个螺丝上不上漆了？对，切过后。只上得了1颗螺丝。我仿佛又感觉到了有人在锯我们。锯我们蛤蟆皮。对。然后我们这儿用那个铁丝直接给它拧紧，给它搅在一起。咦，鸽子，萝卜，那里几个头子啊？我看了啊。它是上那个的哦。哎，上哪头4号了？啊。那这个上那头哦。那这个头。是吗？这头还不是4个头？4个头在一根管上。哎，我们可以这样挑一头。什么挑一头嘛？挑哪不是呀？它是一个的。这个4个头都是在一根管子上面的。那这个也是4个头，这个4个头。晓得。然后我们把它拆掉。拆掉好麻烦哦，拆不拆？好不好拆嘛？不知道好不好拆。我们把这个拆掉，这个拆掉。不，你要么就是，如果说那2个头对得起，你把那个拆了，把那个换上去就啊 perfect 啊。我们要在那里搞到天黑，你信不信？那个对肯定对得起，那个它是一套的嘛，应该没得好大问题。我们先拿个。你要把那个拆掉。拆其中一个嘛。那你也是拆这个噻？拆这个都行。反正这个肯定是要拆掉的嘛。啊，你这就拆这个嘛。你看哪个好上一点嘛？业余到令人发指啊！那你有什么专业性的意见吗？行。哎，你直接灭嘛，不行啊，合不起啊。行。一个口大，一个口小，是不是嘛？合不合得起嘛？
气。不，它你看嘛，那个刚好，缝这个样子，就是那一圈儿，好不起，这一圈儿，它的最大一圈儿跟它最小一圈儿是一样大的。那收个锤子啊？找不到河水。啊，要不就接一个螺丝栓去了，啊不得行。你看，你觉得用铁丝绑能不能把它绑紧？你绑肯定绑得进，你关键是你那个口子对不对起嘛？啊？口子对不对起？绑得差不多，关键是要漏气。对啊，我就说绑能不能绑的那种，它不漏气的那种，绑不到，绑不到。只是说漏得少。除非再用胶纸包一圈，包一圈也要漏气，只不过效果好一点。说什么？去买20米的管子，你关键是要这个吸水管的嘛。20米的管子你要买大的管子嘛。你们觉得砍根竹子接还是这样接好一点吗？我觉得就这样接还好一点。大口径的透明抽水管，这个就抽水管，它只是不透明嘛。萝卜我们拿过去搞嘛。我们先上车嘛，先直接装上车，把东西装上嘛。好的，好的。打点机油。打球螺丝。兄弟妈个蛤蟆屁一样！哪个说的？弄水泵就2天，抽水要5天。明天我就要开始卖鱼，我跟你说。明天卖不卖得到？卖得到。听到没有？卖得到。我天天都要吃肥肠鱼。哎，那不行，我家里边有抽水机的。不，我们只是我们只是，哎，他们说啊，明天不卖鱼咋个说啊？明天不卖鱼你就找萝卜嘛。明天100%能卖到鱼。明天那么大一天，而且我来了效果都不一样。是吧？明天卖不到鱼，黄家村妈的。黄家村烂屁儿。对。主播哪里的？主播重庆的。他说这点小事弄不好，他让我们自宫。就是嘛，家里有个抽水机嘛，但是我们不用抽水机。我就是不用抽水机。把黄长搞乱讲，他不用抽水机。看嘛，我也搞不过他。双眼皮啊！不是双眼皮都是这样的吗？不到下午5点起得来吗？我的乖乖！你以为每天下午5点开播是在玩吗？是在睡觉吗？肯定不可能。太天真了。茅房，茅屋变茅房。茅屋变茅。他说干了这个堂，茅屋变茅房。不，光脚都不怕穿鞋的应该是。你啥子油？机油。机油啊！你真他妈恶心，陈兄！你装那个机油是爪子的吗？把螺丝跟它对一下。你要把螺丝上回去啊？要上1颗嘛，要连上1颗。你确定你每天吃得饱啊？你有没有觉得我比上次过来长胖了吗？
明天下午可以卖鱼啊！我明天怕随便他们家打他妈2网上来，先卖到再说哟。啊，我明天随便他们家打2网上来，先卖到再说哟。是吧？明天早晨嘛。我要让某些人闭上他的狗嘴。煮茅厕都难，长黑了。你在开玩笑哦？我几个月没晒过太阳，你说我长黑了？电片拆下来。我们是不是绑到车上还要绑还哟？肯定要的。比如说啷个绑？你说你先把手机架起来，你架到那个地方就在这边了。你不能阻止一个人追求美食的心。如果他连吃的东西都，哎呀，满足不了自己，那活着还有什么意义呢？你说对吧？欢迎很酷的姐姐。这个孩子是给我准备的吗？哪个鞋？那个，哪个鞋啊？那个你可以穿了。现在穿不成。刀对不对？然后你把那个根儿，那竹竿还是这样穿进来。黄的川儿，你接到人没有？今晚吃肥肠鱼，肥肠鱼。罗哥，你吃过肥肠鱼没有？吃过，好吃，好不好吃？肥肠好吃，鱼好吃。你直接说好吃不就完了？你为什么要说2遍？肥肠好吃，鱼好吃。他说肥肠鱼的话就，哦，哇，你说话好有水平啊！我觉得。非常好吃。那个波哥做的，它能不好吃？你敢说不好吃吗？对啊。我妈都不想混了哟。来，我们把它举上去吧。起雾了，没有。后保险杠又坏了。哎，差不多了。大床刺身。OK。你不是还要来一根吗？2根一起绑噻。先你单独绑到上面。那个绳子好像不是很结实。那个线人。你把不结实的就多绑2道就完了嘛。恭喜老梁升到了14级啊！哇，14级啊！我是不是要像黄乐川那样说一句：“兄弟们，来一波14！”你看嘛，还是配合，感谢大家。恭喜老梁，恭喜老梁！你还拿啥子吧？好尬哟，好尴尬哟。好的不学。